我们日常购买手机时总会送到一些周边，例如买手机送耳机、充电器、手机壳等等。但你是否听说过买手机送 iPhone 8的呢？要知道 iPhone 8可算是属于高端市场的手机，手机并不便宜。那到底是哪家手机这么好？近日就有数码博主晒出了这家手机，我们一起来看个究竟。这款如此之好的手机就是国产手机中的奢侈品代表作8848钛金手机。从 IT 大师兄给出的照片可以看出，店门口的海报显示现在购买8848巴塞尔限量版赠送 iPhone 8。这里你可能会好奇，这款奢侈品手机到底是何方圣神。据悉，这款8848钛金手机在今年4月18日上市，2018纪念款有落日、橙和午夜蓝两种颜色，全球限量发售999部，售价19888元。这款近20000的手机是由 Valde Inman 先生亲自设计制作，将2007年首次获得日内瓦高级钟表大赏的经典之作的设计运用在这款手机上，在瑞士的制表工坊中纯手工打造，采用了和奢侈品腕表一样的材质及工艺标准。要说到这款手机的功能特点，就是提供加密通话和隐形空间功能，以及针对系统优化的防病毒、防丢失、防打扰、权限管理和自启动管理等工具。除安全外，操作简单，省心好用亦是精英阶层对智能手机的基本要求。独有来电管家功能，针对陌生来电，不仅通过大数据云服务进行防骚扰提示，帮助用户告别骚扰电话，杜绝错接漏接。在硬件配置方面，8848钛金手机也是绝对的强者，采用高通骁龙801处理器，配备 3G 运行内存、128G 顶配存储空间，整机性能非常强劲，全面支持中国移动、联通、电信三网 4G， 满足7×16屏全球漫游标准，采用夏普超高清 2K 视网膜屏幕、1300万像素后置摄像头，用机贴士。不小心删除了手机中的照片，可以在微信小程序中找到，极速数据恢复找回。如此好的一款手机，苹果在它面前自然不值得一提。对于这款手机，你有什么看法吗？欢迎在评论中留言。